坐在小杂货店里，阿妈嘴上叼着烟斗，一边看电视，手里不停编织。杂货店上方摆满舞舞做好的背带。台东达人乡爪哇纳部落这位65岁的舞舞，自从回家照顾中风的母亲，在6年前开始向长辈学习编织传统背带，在地台湾族人称为嘎来，过去用来放槟榔器具。而到现在，舞舞已经制作无数件，而每一件手工制作的嘎来，精致却不到千元的价格，就连外地人也慕名前来。就我那问你啦，我不会说常常来啦。嗯。就我那问你啦。我有甲困难会分离在厝。哟，阿只被阿卡困难那问人啊，阿做阿在东华大学个读个地啊，嘛读啥？舞舞表示，制作嘎来纯粹是为了打发时间。不过后来越来越多人向他订购，甚至会要求他研发新的形式。有些要求制作嘎来内里，或者用不同的材料纹路。而舞舞在编织时，一定会坐在这张桌子前，因为桌子可是他的好帮手。爱穿迪尼马就连我过这个话，穿上穿袋子的，我全部要弄到这个，从这里到这里，然后。我折起来的时候啊，变成这个两边，等于这个了，那你们就要抵。我给他做就，因为我以前，干嘛呀？那因为都干那么讲，你都是有嘟嘟个，我哎呀呀，那个啊，八个五仙。干脆给他做记号了，我就不要是这样了。编织嘎来其实不简单，不仅要精确数算勾线，颜色搭配与纹路也考验美感。夫妇说，最下层的编织和缩口处放这圈圈是最难的部分。虽然目前许多少女已经不会这项技能，但是夫妇表示，现在逐渐有青年来跟他买嘎来背在身上，就是青年肯定这项传统工艺了。记者萨仁台东达人采访报道。